咳嗽再凶再厉害，白开水里加3宝，1分钱都不多花，没事少往医院跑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发哥，从现在开始，只要跟我打个招呼，一朵小红花，从此以后，身边就多了一位医生朋友。这条视频我发了2次，下架了2次，但看着太多人被咳嗽缠上，整夜睡不好，今天再发一次，能再多帮一个是一个，哪怕只有1个人点赞，我也觉得这份努力没有白费。很多朋友一咳嗽就停不下来，尤其是晚上咳得更厉害，痰是稀白的，还特别怕冷。在中医看来，这大多是风寒袭肺，寒邪堵在肺里排不出去，肺气不畅，咳嗽就总好不了。调理的关键是温肺化痰，驱散寒邪。可以取1颗大蒜拍碎，适量生姜切丝，再加1勺红糖煮水喝，每天1碗，坚持3天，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。你都记好了吗？